查了一下波茨坦公告，后来发现咱们其实不必要跟那本子比比，直接占领就行了啊！你看我这话一说出来，估计很多人都不信了。大家好，我是听风的禅。这前几天啊，那日本的高市早苗在众议院会议上称，若中国大陆对台湾出动军舰并使用武力，可能威胁日本存亡危机事态，届时日本可行使集体自卫权，介入台海冲突。啊，你看我以前说过吧，这货他不是什么好玩意儿，不枉我称他一句姚姐儿啊。另外呢，你可以看他说这些话，那不是在家说的，也不是说喝酒喝多了跟人吹牛的说的，而是在他们本子家的众议院里开会的时候说了啊，这就属于公开发言了。那为什么他要在众议院里说这些话呢？因为这众议院啊，当时正在讨论预算问题，就是说明年咱得花多少钱。你看他把这话说出来了，那就证明他是在向国会要钱，这就是真准备动手了，不是开玩笑的。此言一出，日本的在野党啊都感觉很诧异，说你这会引起战争的。但这苗姐大义凛然啊，强调台湾局势已趋于严重，必须设想最坏情况，并拒绝撤回或更改上述言论，而且还提出了法理依据，依据的是2015年安倍政府时期通过的新安保法中的存亡危机事态的概念。那意思就是说，以后我们国家啊出现存亡危机的时候啊，我们也得动手啊，集体自卫权要拿出来。那姚姐就说了，那台湾一旦没了，威胁到我们的存亡危机，所以我们得集体自卫啊！你看多不要脸，说自卫就自卫，一点都不遮脸了。随即11月8日，日本时事通讯社援引防卫省官员称啊，什么是防卫省啊？就相当于日本军方的作战部。怎么说的呢？就是若中国武力统台且福建舰参与的话，日本自卫队将配合美军优先击沉福建舰，以削弱解放军对台作战能力。你看咱福建舰刚服役啊，吃醋了啊，这张口就要击沉福建舰。随即日本产经新闻一报道，一旦福建舰配合解放军行动，自卫队必须配合美军优先击沉啊！你看要打战福建舰啊，这是新闻报道啊。那下面还有呢，11月7日，内阁官方长官木原念称将密切关注福建舰动向，保持冷静且果断的态度应对啊！你要经常看日本电影的话，你就明白了。这他们说话啊都很悠着说，就是说出来让你品的味儿，尤其是用词，不会像那网上的撕逼网友一样，就知道扯着喉咙骂。这本子呢一般都会装着自己比较有文化，所以说呢，你看他的用词，首先说了密切关注福建舰的动向啊，也就是我盯着你呢，并且保持冷静且果断。那什么意思？我冷静的盯着你，到时候我果断的采取行动。虽说没有说击沉福建舰，但是他的意思已经很明显了。防卫大臣小泉进次郎11月11日也说到，承认福建舰已服役且具备电磁弹射能力，中国海军正提升远洋作战能力，表示将密切关注并采取必要警戒措施。这位属于防卫大臣，所以呢他用词就更谨慎一些，但是意思很明显，我盯着你福建舰呢。你看念到这儿大家应该明白了吧？那这几天为什么咱那么愤怒？那很多粉丝大 V 啊都口诛笔伐，尤其是我们的薛领事用非常强硬的姿态予以反驳啊！怎么个强硬法？你们自己上网查，太帅了。你看这就有文化人说话啊，这从来不带脏字，但是又极其过瘾。要想知道你们自己查。所以呢这两天互联网上很热闹，作为宇宙第一啊人类各领域问题研究专家啊，就是我为什么没说呢？那是因为啊咱们属于知识博主，有文化的人啊不能张嘴就去喷，那喷的没用，对不对？过嘴瘾不如干点实际的。那我干的是什么实际的事呢？就我老本行啊，搞法律的啊。你看搞法律的厉害啊，不仅国内法懂，国际法也懂。
我又查了一下波茨坦公告，后来发现咱们其实不必要跟那本子比比，直接占领就行了啊！你看我这话一说出来，估计很多人都不信了，说我靠，你这什么人，张嘴就占领，你这战争狂人啊你！哎，不是，那根据波茨坦公告，咱是有这权利的。你要想把这事儿听明白，那咱得从头讲啊，这不算跑题啊，讲的是正经的历史。那话说1945年7月26日，中美英三国在波茨坦开会，当然了，其中还有一位就是苏联啊。有人说，哎，不对啊，还少一位，那法国呢？哎，您忘了吗？那时候法国已经灭国了，所以呢，这货他没参与。但是当时啊，对外宣称的就是中美英，没提苏联啊。为什么呢？因为这次会议主要讨论的议题是敦促日本无条件投降，还有就是明确战后对日本的处置原则。你要了解历史的话，你就知道了。那苏联以前和日本签过互不侵犯条约的，当时波茨坦会议开会的时候，那这条约还没有废止，所以呢，苏联就没有对外宣扬，只参加会议，会后也没签字啊。这不是说呢苏联怂啊，也不是说呢苏联它不坚定，而是当时开会的时候啊，研究出一种战略，就是给日本一种苏联不参与的错觉，然后再来一突然袭击。主要袭击的哪儿啊？就是袭击日本的关东军，就是当时的伪满。就当时的历史背景啊，是德国已经投降了啊。你看德国是1945年5月8日无条件投降，欧洲战事已经结束，而亚洲的战事已经进入了收官阶段。美军当时已经占领了硫磺岛，还有了冲绳，也就是咱们的琉球。哎，是咱们的吧？啊，应该是啊。日月所照，皆为汉土嘛。当时的太平洋美军啊，已经逼近了日本本土，而中国战场已经进入反攻阶段。而当时日本的空军、海军主力啊，已经被全部歼灭，本土频繁遭受轰炸。但是罗斯福因病逝世啊，杜鲁门继任，丘吉尔在会议期间啊大选失利，由艾德利接任啊。所以说呢，英国在这场会议上和中国的分量是一样的啊。你不要以为这波茨坦公告这4国参与，咱们是过去打酱油的，不是，咱是主要的发起国，而且是公告的制定者。你看那5大流来了4位，那苏联猫着呢，不便露面，法国没了，那可不是没了吗？开战1个星期就投了啊！你永远无法征服法国，因为他投降的速度比你的坦克快啊！开玩笑啊，法国还是不错的，毕竟人家有戴高乐嘛。那英国家里调整干部，丘吉尔开了一半会下台了，新来的艾德里不知道前面说的什么。美国老大不在了，家里办丧事儿，新来一杜鲁门初来乍到，所以你想想，那中国在这场会议中地位不可忽视，那毕竟是打过1战、2战、2战的战胜国。所以这波茨坦公告在7月26号晚9点20分由美国起草，中国同意啊，英国加入，苏联点头啊，他只能点头，因为这时候他不敢签。这波茨坦公告是怎么说的呢？这内容多啊，但是我简主要的讲。第7条明确规定作为日本无条件投降的法理依据，原话是这么说的：直至如此之新秩序成立时，即直至日本制造战争之力业已毁灭，有确定可信之证据时，日本领土经盟国之指定必须占领。你看有人说了，这说的什么？我听不懂啊！啊，你看这属于法言法语啊，用词必须得精准。我给你解释一下，也就是说，我们以后得在日本创立一个新的秩序啊。这个新的秩序从什么时候开始呢？也就是日本彻底无条件投降之后，所有的军事力量都要被摧毁，而且我们哥几个就是签的波茨坦公告的人啊，就是中美英，后来还有一苏，必须看到证据啊，就是他们的军事力量已经完全被摧毁了。然后呢，日本的领土由我们4个啊一块商量一下，就是经盟国之指定啊，也就是说我们分割一下日本，然后占领它，就相当于把本子给分了。那后来波茨坦公告出来之后，日本不服啊，我们要一亿玉碎，老子要抵抗到底啊！这刚说完，
你看波茨坦公告是7月26日发表的，2个星期以后8月6日，大漂亮1颗原子弹在广岛炸出绚烂的烟火这叫不是我的错，一切只是绚烂的烟火。当天炸死10万人，这一下本子都愣了，我靠，这什么玩意儿？这就是秘密武器。然后大漂亮说了一句：投不投？本子咬着后手牙，一抹脸上的血发狠，不投。3天以后8月9日，长崎又爆一枚，当场炸死7万人。随后核辐射与核尘埃又消灭了几十万人。再问一句，投不投？当天本子还说不投。2枚了为什么本子不投？因为本子知道他就俩。根据线报显示，再造出第3枚来至少得仨月以后。所以呢，本子也是个狠角色，认为这仨月还能争取个有条件投降，所以当时他没投。但是最后一根稻草压垮了本子。那什么稻草呢？就那苏联在8月8日宣布对日宣战，随即进入战争状态。你看那苏联对日宣战是8月8日下午5点，相当于东京时间晚上11点，东京时间8月9日凌晨10分，就是宣战后1个小时010分，苏联先遣队越过边境进攻开始。本子真正的老窝伪满为什么咱要说是真正的老窝呢？因为当时的本子几乎就已经迁都到伪满了，他和那溥仪搅在一起，那相当于已经迁了都了。所以呢，本子不在乎家里被放2颗原子弹。从他们的思想认为，自己的本土那小破岛没有必要，死点人也就无所谓，只要自己的新领土还在，就是伪满，那就伤不了元气。你想咱们的大东北那资源多了，矿场、粮食、土地，他们扭头看看他们的小破岛这一辈子都不想回去了，炸了就炸了吧。但是这苏联一宣战，要直捣黄龙，这才是压垮本子的最后一根稻草。当时苏联方面8月9日0时10分8月暴风行动开始这个进攻代号叫8月暴风行动，由华西列夫斯基元帅统一指挥，总兵力150万人你看华西列夫斯基老司机，打仗有经验，兵分3路，对那日满苟合的伪满国发动全线进攻。西路军由马利诺夫斯基元帅统领，自外蒙古东部突入，穿越内蒙古沙漠与大兴安岭，直取长春、沈阳。所辖的近卫坦克集团军约1000辆坦克为装甲矛头，开战5天内推进350公里。进攻路线是外蒙古、满洲里、海拉尔、通辽、长春、沈阳。主要作战目标是切断东北军与华北日军的联系，围歼第3方面军主力。东路军由梅列兹科夫元帅统领，强渡乌苏里江，直指牡丹江，后向长春、哈尔滨推进作战路线就是滨海边疆区，距绥芬河、牡丹江、吉林、长春，围歼关东军第1方面军，随即掉头进入朝鲜北部，直至三八线。北路军由普尔卡耶夫上将，由黑龙江沿岸南下，在黑龙江区舰队协同下进攻哈尔滨、齐齐哈尔进攻路线是阿马尔河、黑河、嫩江、齐齐哈尔、哈尔滨，歼灭关东军第4军，阻止日军北逃。这苏联的钢铁洪流一参战，日满的老窝被端了。那天皇一看大势已去，于是8月15日宣布无条件投降。看看没有，这就是历史。日本投降不是美国的2枚原子弹，而是他的老巢日满建立的伪满洲国被苏联给端了。那后来怎么办？东京大审判嘛，然后就走法律程序，该绞死的绞死，该坐牢的坐牢，该改造的改造。转过年来1946年7月，为落实波茨坦公告，中美两国签署了中国驻日占领军备忘录。经两国商讨同意，在波茨坦公告框架下，明确指出中国在日本爱知县驻军，师部设置于名古屋，必要时可扩展至三重县、静冈县，
这2处都是现在日本工业核心基地啊。你可看明白了，中国驻日占领军备忘录明确说明了咱们的师部地点在名古屋呢，而且该怎么占领怎么占领。但是后来为什么咱没去呢？就是蒋介石为了打内战没去。那有人问了，那后来那咱为什么没去呢？你想那后来咱们是打了朝鲜战争了吗？跟那美国闹翻了所以说呢，咱去了有困难，说不定得给美国人打起来。你想那国家俩驻军，那朝鲜战争都打过在一块儿去本子家驻军，在大街上看见肯定得动手所以咱就没去。你看讲到这儿有人就说了你看你说的那不是没用吗？那这不让咱去再说了，当年签波茨坦公告的那是中华民国不是咱们你看你要这么说的话，你就不懂国际法了。1971年10月25日，联合国第2758号决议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并承认其政府代表为中国在联合国组织的唯一合法代表，并立即把蒋介石的代表从其联合国组织及其所属一切机构中所非法占据的席位上驱逐出去。这原文你看它词用的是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切权利，这说明咱们那不是新加入联合国，而是直接取代，而把原有的中华民国直接指代为蒋介石的代表。别说国家了，连组织都不是是你蒋介石的私人代表给驱逐出去。所以咱们是直接继承了波茨坦公告的全部权利和内容。随即第二年1972年9月29日，日本内阁大臣田中角荣访问中国，签署了中日联合声明，再次确认了波茨坦公告的效力这不是我胡说，而是声明的核心内容包括日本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代表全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日方重申遵循波茨坦公告第8条的立场这第8条刚才我说了就是承认日本领土范围由盟国确定，接受盟国对日本的战后安排。这就是双方再次确认了波茨坦公告的效力，进而锁定了中国驻军权的法理基础，咱是可以去驻军的。1972年他们就承认了，白纸黑字签的有，而且根据联合国宪章第107条，该条是二战后国际秩序对战胜国权力的特殊保留，明确排除了联合国授权对战胜国处理二战敌国，比如日本、德国、意大利行动的限制，意味着中国依据波茨坦公告享有驻军权，而且无需经过联合国安理会表决，直接具备国际法效力。也就是说，咱现在去驻军不用联合国表决，谁要是敢拦着，那就是对那波茨坦公告不敬。所以我说这2天的高射的早苗，你别看他闹得欢，非要在湾湾问题上掺和一把我认为未见得是坏事以后呢本子家说不定免签了。你看说句犯天条的话这事不能让你嫂子知道那本子家这我们男同胞很向往，听说过也见过，就是没体验过。你看这时光如白驹过隙，岁月如梭，早生华发，转眼我都40多了，这要再等下去，以后体力就不行了。所以姚姐说不定这么一闹，能成就我们的愿望。你想什么呢我说的登富士山旅游去你想歪了你。那富士山那就在那静冈县的咱们可以扩展的驻地。你看这符合国际法吗？好了，今天就讲到这儿。